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家在生活中经常会遇到自己打鼾，也就俗称的打呼噜。打呼噜自己可能不知道，但是非常影响旁边睡觉的人，并且打呼噜的人经常是呼吸道受阻，或者说空气不流通。其实这个时候和我们脖子这个地方有一块肌肉有一定的关系。一般打鼾的人好发于肥胖男性，或者晚上睡觉之前暴饮暴食的人，以及晚上大量饮酒的人，一般都会出现打鼾。长时间的打鼾会影响到我们正常的生活节奏，同时第二天没有精神头。这个时候一定要找到一些合理的方法，帮助我们去改善。一般肥胖的人打鼾人比较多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脖子这个地方比较粗，我们脖子连接头部，也就是说舌骨这一块肌肉越来越肥大，但是越来越松弛，这个时候呢就不会导致呼吸顺畅。所以跟我来做，帮助我们去提拉舌骨部位的一个肌肉，帮助我们去改善打鼾这种情况。两个手的大拇指抵住我们舌骨部位这块肌肉，好，其余四指抓住下巴，慢慢的低头，同时大拇指微微的上顶，你会感觉到我们整个人的大拇指顶住的部位开始向里按压，同时大拇指开始向脖子一侧向上进行一个推按。保持顺畅的呼吸，呼吸不要发生紊乱，它能够有效的帮助我们去提拉到我们脖子下面舌骨部位的肌肉。其实有一个道理非常简单，大家手臂上的肌肉松弛的时候，都可以通过一些有效的锻炼来帮助我们去提高肌肉的弹性，恢复肌肉的一个活力。那么同样，舌骨部位的肌肉也是一样，通过这样一个有效的锻炼，帮助我们去有效的提拉肌肉，缓解打呼。每天在生活中坚持推10到15分钟即可，长时间的一个推按，你的打鼾现象自然而然的得到一个消除。那么这是具体的动作方法，在日常生活中良好的生活习惯必不可少。第一点是运动，运动能够有效的减掉身上的赘肉和脂肪，帮助我们去瘦身，同时提高身体的代谢能力。那么身体瘦下来，自然而然的打呼噜的现象就会消失。第二点就是饮食，饮食虽然没有明显的禁忌，但是切记在生活中少吃辛凉、油炸、油腻的食物，多吃粗粮。在生活中一定要戒烟限酒，早睡早起，坚持锻炼，保持开朗的心情。希望大家的身体越来越健康。有喜欢我的视频可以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